最近是不是刷爆了巴菲特今年释放的最新持仓信号，说接下来1年要现金为王？是不是看着手里的钱进退两难，存银行怕跑不赢通胀，投出去又怕踩坑亏到哭？今天这条视频你敢划走，下半年大概率要亏掉你大半年工资。我们翻遍了最近3个月美联储、华尔街日报还有先锋领航的最新报告，加上巴菲特最近公开的所有持仓信号，总结出3种普通人碰了就大概率血本无归的毒药资产，哪怕你只避开其中一个，都能少亏几万甚至几十万美元，还能抓住这轮周期里最安全的赚钱机会。我相信很多华人朋友都有过这种经历，刚发了工资或者换汇过来一笔钱，总想赶紧找个地方投出去，生怕放手里多放一天就少赚一天。要么刷到博主晒几十%的收益，脑子一热就跟风买了热门概念股票，要么听老乡说有个高收益的投资项目，年化能到 15% 以上，想都没想就把10几万美金打过去了。要么看着大盘涨就觉得自己踏空了，加杠杆冲进去，结果第2天就暴跌套牢。这真不是你的错。很多新移民刚来美国，对本地的投资规则不熟悉，又想快点攒钱买房，给孩子存学费，很容易被各种高收益的噱头忽悠。我去年接触过一个洛杉矶的华人妈妈，家里攒了20万美金，准备给孩子上大学用，听朋友介绍投了个所谓的加密货币挖矿项目，说是半年就能回本，结果没过3个月项目方就跑路了，钱1分都拿不回来，孩子的学费差点没着落。还有个西雅图的程序员，去年加了3倍杠杆炒科技类的杠杆基金，刚好碰到去年年底科技股回调，1周就亏了10万美金，本来准备交首付的钱直接没了一半。这些坑其实本质上都是3个问题导致的。第一个是认知误区，总觉得现金拿着就是贬值，必须全仓投出去才能赚钱，完全不管风险。第二个是操作错误，追涨杀跌，什么热门买什么，根本不看背后的资产有没有实际价值。第3个是心态问题，总喜欢跟别人比收益，看到别人赚了就焦虑，生怕自己错过机会，盲目碰自己完全不懂的产品。你是不是也踩过其中的坑？首先我要跟大家纠正一个很多人都搞错的认知，巴菲特说的现金为王，绝对不是让你把所有钱都放活期账户里躺着贬值，你知道吗？2026年第1季度，伯克希尔公司的现金储备已经突破了1000亿美金大关，创了历史新高。但这些钱不是放活期，大部分都买了期限在1年以内的美国短期国债，现在的年化收益大概在 4.5% 左右，比很多人乱投资赚的钱还多，而且随取随用，几乎没有风险。巴菲特说的现金为王，本质上是在市场不确定性高的时候，先守住本金，等市场出现明确的便宜机会的时候再出手，而不是让你拿着现金啥都不干。现在美联储的利率还维持在高位，市场的波动比前2年大了 30%， 这个时候乱投资，亏的概率远远大于赚的概率，持有现金反而能让你跑赢 80% 的散户。这里我要提前提醒大家，投资有风险，入市需谨慎，任何投资都要结合自己的风险承受能力来做判断，不要盲目跟风。接下来就是今天最重要的内容，3种绝对不能碰的毒药资产，哪怕你手里钱再多，碰了大概率要掉层皮。第一种就是没有任何实际业绩支撑的纯概念炒作类资产。什么意思呢？就是最近什么热点火就蹭什么热点，本身没有稳定的营收，没有赚钱的业务，全靠讲故事炒股价的资产，比如前2年的元宇宙概念股，去年的虚拟货币、空气币，今年的各种蹭人工智能热点的小公司股票。根据华尔街日报2026年3月的最新报道，今年第1季度上市的127家所谓人工智能相关的小公司里，有 80% 都连续3年以上没有正的现金流，过去1年的平均跌幅超过了 60%。 很多散户追高进去，直接套在山顶，这辈子都解不了套。我之前认识一个芝加哥的华人小伙子，去年听博主推荐买了个蹭人工智能热点的小票，当时股价1周涨了3倍，他觉得还能涨，把手里全部的8万美金积蓄都投进去了。结果没过2个月，公司被爆出财务造假，股价直接跌了 95%， 8万美金最后只剩4000不到，连房租都快交不起了。这里我要再强调一遍，凡是你看不懂业务，不知道公司靠什么赚钱的热点资产，哪怕吹得再厉害都不要碰，你贪的是那点涨幅，人家盯的是你的本金。第2种毒药资产就是加了高杠杆的结构化金融产品。很多朋友可能听不懂什么叫结构化产品，简单说就是规则复杂、自带杠杆的金融产品，比如我们常说的2倍、3倍杠杆的行业基金，还有场外期权、外汇保证金交易之类的。
根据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2026年2月发布的风险提示，持有3倍杠杆的行业基金超过3年的投资者，有 95% 的概率会跑输对应的普通行业基金，甚至有可能亏掉 80% 以上的本金。为什么会这样？因为杠杆产品的损耗非常大，哪怕对应的指数涨回来，带杠杆的产品也不一定能涨回来，尤其是碰到市场大幅波动的时候，几天的下跌就能把之前的涨幅全部吃光。我身边有个纽约的华人程序员，去年看好半导体行业，就买了3倍杠杆的半导体行业基金，持有了8个月，最后半导体指数涨了 5%， 他的杠杆基金反而亏了 22%， 来回亏了5万多美金。我要再次提醒大家，杠杆是给专业投资者用来做短期对冲的，不是给普通人用来赌涨跌的。如果你没有足够的风险承受能力，千万不要碰任何带杠杆的投资产品，否则一不小心就会把全部本金亏光。第3种毒药资产就是没有在美国监管部门备案的非合规小众投资产品。这类产品往往都是私下兜售的，比如什么未上市公司的原始股、海外的房地产众筹项目，没有在美国保险监管部门备案的所谓高收益储蓄保险，还有各种私下拉群卖的加密货币挖矿项目之类的。根据北美华人理财网2026年第1季度的投诉统计，有 60% 的华人投资亏损案例都是碰了这类没有监管的产品，平均亏损金额超过12万美金，而且很多项目方都是跑路到境外，根本维权无门。更麻烦的是，这类产品很多都没有合规的报税凭证，你要是买了之后没有如实申报收益，被美国国税局查到，不仅要补税，还要交 50% 以上的罚款，严重的甚至会影响你的移民身份。我之前有个新移民朋友，刚来美国没多久，听同乡介绍买了个所谓的高收益海外保险，每年交3万美金，交5年就能拿100万美金的收益。结果后来才发现，这个保险根本没有在美国保险监管部门备案，不仅收益拿不到，之前交的钱也退不回来，还因为没有申报这笔海外资产，被国税局罚了2万多美金，得不偿失。这里也要提醒大家，海外投资收益、跨境资产一定要按规定申报，建议咨询专业税务顾问，避免合规风险。说完了不能碰的3类资产，我再跟大家说说巴菲特说的现金为王的正确姿势，普通人怎么配置才能既安全又能赚钱。根据先锋领航2026年最新的资产配置报告，在当前的高利率环境下，最适合普通散户的配置比例是 35% 的资金配置短期国债或者货币基金这类高流动性的现金等价物作为安全垫， 40% 的资金配置宽基指数基金分散风险， 20% 的资金配置高分红的公共事业、消费类的稳健资产，剩下的 5% 可以少量尝试你熟悉的高成长领域，但是一定要设置 20% 的止损线，亏到就卖，不要死扛。这个配置组合过去5年的平均年化收益是 7.2%， 比全仓买股票的波动率低了 60%， 非常适合想要稳健增值的普通家庭。这里要说明一下，这是基于历史数据的分析，不代表未来表现，市场情况变化的时候也要适时调整。接下来给大家3个可以直接落地的操作步骤，现在就可以打开你的投资账户跟着做。第一步，先盘点你现在手里的所有投资资产，对照我们刚才说的3种毒药资产，不管你现在是赚是亏，都要在接下来的3个月内逐步清仓，不要抱有任何侥幸心理，你永远不知道这些资产什么时候会爆雷。第二步，调整你的资产结构，先留够6个月的生活费作为紧急备用金，放到随取随用的高息储蓄账户里，然后把剩下的可投资资金按照我们刚才说的比例，先把 35% 的部分换成短期国债或者货币基金，作为你的安全垫。第3步，剩下的资金先买宽基指数基金，再配高分红的稳健资产，最后拿最多 5% 的钱去尝试高成长的领域。切记不要追热点，要买你看得懂的资产。每一笔投资都要提前设置好止损线，到点就卖，不要恋战。再给大家提3个常见的避坑点，一定要记牢。第一个坑，不要觉得持有现金就是亏，现在的无风险收益已经超过了 80% 的主动投资者的收益，持有现金是为了等市场跌出明确的机会的时候再出手，乱投资亏的钱比你持有现金少赚的钱要多得多。第二个坑，不要相信任何承诺年化收益超过 8% 的无风险投资，现在美国的无风险收益才 4.5% 左右，凡是给你承诺高收益还没风险的，100%是骗局，不要抱有任何幻想。第3个坑，不管是谁给你推荐的投资产品，哪怕是你的亲戚朋友、同乡同事，都要先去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
或者保险监管部门的官网查一下这个产品有没有备案，没有备案的一律不要碰，不要碍于情面不好意思查，最后亏的是你自己的钱。大家也可以用免费的工具辅助判断，比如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官网的产品查询工具，输入产品名称就能查到是不是合规的。还有先锋领航官网的免费风险测评工具，测一下自己的风险承受能力，再做对应的配置，非常方便。今天我们主要讲了3个核心点。第一，巴菲特说的现金为王，不是让你拿着现金躺平，而是持有高流动性的现金等价物，守住本金等机会。第二，3种绝对不能碰的毒药资产，分别是纯概念炒作的资产、高杠杆的结构化产品、没有备案的非合规投资产品。第三，适合普通人的资产配置比例和3个落地操作步骤。本内容仅供教育目的，不构成投资、税务、保险等专业建议，请根据自身情况咨询对应领域专业顾问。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欢迎点赞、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每周更新的适合海外华人的理财投资干货了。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你有没有碰过这3类资产，或者你最想了解的理财话题，我会在后续视频中详细解答。祝大家2026年都能守住本金，稳健增值，钱包越来越鼓，理财无忧。